表哥，我又出来了哦。今天这台车是车主表哥介绍，他来我们这里维修空调的。像这么热的天没有空调，谁受得了？经过我们师傅的检查，发现是压缩机不工作，风扇不转，散热网堵住，空调格张过头，直接出不了风。现在只需要更换这些配件就可以解决了。你们的爱车有没有空调不冷的？可以找我帮你解决。